啥的？我给你蒸窝头吃吧，今儿。蒸呗，煮啥吃啊？蒸。大个醋，带你们挖野菜去。来好苗，这叫。看看，一朵盛开的雪莲花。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芳，长得好看又善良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编织出悠长。哎呀，太好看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每个路口花都开在阳光里，小店门前传来好听。你来了，弄一篮一大篮。花洗脸了没？哪洗了呀？快点点上，咱们让店员把脸洗洗。人来人往里满是善意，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细数着年华，没牵挂。正好2锅菜，小是吧？看两杯的。你看我这高手。会计划，会核算。餐桌摆在开满花的微微有一阵阵欢歌笑语，从不考虑明天应该去哪里，因为今夜的风吃吧，一点吃吧，吃吧，你跟着玩呢。这是最好像咋的？半个不然，哎呦，你整的没有了，乖乖。我不成，赶紧搁那。吃吧，尝尝。好吃吧？轻抚着脸颊，总有一天我们会找到他。